兄弟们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的是第9世代霸权的辅助超能焰驼。为什么说它霸权呢？因为它的特性是加速，这个在第9世代里面仅此一支哦。相信大家以前打天梯都有被加速火焰机踢爆的经历，那就更懂加速这个特性的含金量了。为了配合加速特性，我们就要给它带一个守住技能，再使用冥想提升特攻特防，然后把特性的加速还有冥想叠加的状态接棒给下一只王牌宝可梦，那推队就开始了。如果场上是优势对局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流光冲击，这个专属技能也是非常的厉害，攻击到对手会使特防下降2段，配合着101的特攻，基本没有扛得住2下的。钛金选择一般，可以无效一次鬼属性招式，如果打恶系也不需要担心。我们携带了刺耳果，可以扛住一个恶属性效果绝佳的招式。奴隶值方面推荐2套，第一套 HP 252，防御132，特防90，速度36，这样守住一次能快过多龙。高 HP 有更多的容错。第二套是特攻252，防御132，特防90，速度36，这套稍微有点输出，打土王这些2个技能可以直接带走。那接下来就是接棒王牌的推荐了，个人比较推荐3手恶龙跟年美龙，因为他们2个都是准神，种族值相对来说有优势。第二点就是他们的打击面同样非常的优秀，年美龙的优势是更抗揍一点，配合着接棒来的状态是能打出推队级别的表现。那3手恶龙就不用多说了，本身就是准神里面最强的特攻，配合着冥想跟加速，简直如虎添翼。那大家还有什么好的接棒选手推荐，可以在评论区跟我说哦。